忽近忽远的环绕着，直到某个时刻，轨道才自己确认下来。快点走，快点走，我们逃离这个星球，太拥挤，太啰嗦，连空气都快不够接到，冷得让人无所适从。快点走，快点走，我们逃离这个星球，怎么说怎么做，好像怎么都错接上。人们的太重，冷得让人无所适从。